世界那么大，我想去看看。欢迎来到跑马天下，我是玛丽。信天翁是一种大型的海鸟，身体长度在70到140厘米之间。信天翁可以称得上是世界上最大的飞鸟了，主要分布于南半球，还有一小部分生活在北太平洋和赤道地带，在我国沿海地区也有分布。在岸上的信天翁会表现得很温顺，所以信天翁有被很多人称为笨鸟和呆鸥，哈哈，看上去确实非常的呆萌。信天翁的栖息地主要是海洋，因为它们的鸟类里面是最善于滑翔的。因为它们的体型巨大，所以它们需要逆风才能飞起来，有的时候还要通过助跑或者是从悬崖上跳下去才能起飞。有风的时候，它们可以在空中停留几个小时，也不用拍动它那细长的翅膀。据说人类的滑翔技术一开始就是受到了它们的启发，一旦没有了风，它们就很难飞起来，它们就会漂浮在水面上，捕食海面上的鱼虾。因为它们不会潜水，所以它们通常会飞来飞去寻找食物。科学家们根据观察得出的结论是，它们每周飞行距离超过7000公里，这样长时间的飞行消耗的能量却没有多少。不得不说，它们的滑翔能力出众，它们的一生超过90%的时间都会在海上漂泊，所以也被称为海洋之鸟。喜欢我，关注我，